次来看一个表扬的消息，这是罗东伟安社区守望相助队荣获今年内政部社区治安工作评鉴为优等，是县内所有社区的最高殊荣。荣镇长林子庙今天特别颁奖表扬，感谢社区守望相助队长期为地方的奉献和辛劳。罗东伟安社区赞！罗东维安社区的守望相助队是结合西安、维扬两个里的热心志工所组成，人数有65名，并也在1997年下半年起成为警政署六星计划绩优补助单位。从民国1999年到现在，连续5年参加内政部社区治安工作评鉴，年年得奖，荣获了2次甲等、3次优等，包括了今年荣获内政部颁发社区治安工作评鉴优等。因此，罗东镇长林子庙今天特别颁奖肯定。我们维安社区呢，长期以来呢，对罗东镇的这些社区呢，我们的守望又相助，所以呢，治安呢，非常的好。所以呢，我们非常感谢这些守望相助队啊，今年度又评选了最佳的这个守望相助队的这些社区评鉴、治安评鉴的优等奖。所以呢，荣镇公所呢特别颁这个奖呢1万块的奖金给我们这些守望相助队长期呢在我们的社区里面呢巡逻让这些呢所发生的事情都能够随机应变，然后呢有通报到我们的这个派出所，或者是通报到有关的单位。我们的队员都很辛苦，我们的勤务时分可以说几年都有看我们的班，有时也有几年都没看我们的班。我们分做四个班组，有4班配合成功派出所，约8点到12点，有9点到明仔载1点，有10点到明仔载1点。有我们的队员辛苦，才有今仔日的成绩。除了荣获今年内政部社区治安工作评鉴优等外，罗东维安社区守望相助队今年也参加了卫福部102年度防暴幸福站创意竞赛，获得了3名。而且他们不但规划巡守路线，也设置了20处的夜勤巡逻点，并且认养了警方3个社区治安区块，发挥良好效果，更获得居民的高度认同。宜兰新闻记者刘耀珍采访报道。